蒙丹不在冲霄楼里，不在楼里，那又如何？大势已去，你也该明白。不如交出蒙丹，圣上或能开恩，免你一死。哼，外面血战方悍，各为其主。我也怪不了谁，就是你，受我厚待，却做奸细，现在还来逼我。 都已败亡，还不把蒙丹交出来？好，本爵就成全你的功名，给你。 孩儿无能，只好追随陛下。襄阳王自尽身死，蒙丹在这里。 肚子里，你们抛开我肚子来打吧，就抛开你肚子。你明明能拿到蒙丹，为什么让花冲抢去？哎，襄阳王一死，大势已定。
这张蒙单不知要害多少人头落地，要他干什么？哼！